素素叩见乐须娘娘。那日在大殿上，我为你舍命求情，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你腹中夜华的骨血，你可明白？我明白，只是我在凡间与夜华已对大荒发过誓，拜过天地了。我们已经是夫妻了。他是天族太子，有自己的命中姻缘。你们在凡间做的事，不作数。可是，就算是在凡间，放肆！本宫说话的时候，你只能听着，这是天族的规矩。是。参见天君。素锦，带本君去见太子。是。不必多礼。为何不小心行事？是孙儿太过急切了。天兵到长海，当夜就开战，也算是兵行险招。孙儿甘愿受罚。夫君，夜华这一次被砍得生死未卜，也激起了将士们的斗志。他们仅用了3日，便大获全胜。夜华也算是立了功了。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前几日，我带回来一个凡人，腹中竟有你的骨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天君说的，可是东荒俊极山的女子？不错。孙儿奉旨去消灭金泥兽时，受了点小伤，蒙这位凡间女子搭救。她腹中的骨肉，算是孙儿报的恩。既然是报恩，倒也没什么。你将来要接我的衣钵，太重情，便不是什么好事。你只要记住这一点，我便没有什么可操心的了。不过，她既然怀了你的孩子，就留她在天上了。孙儿认为，一个凡人留在天上，不合天族礼法，何必如此费事呢？天家的孩子当然留在天上，流落到野地里，便更不是个体统。他人已在九重天，待你养好伤，从长海回去，再另行安排吧。孙儿遵旨。天君，素锦有话想说。你要说什么？那个姑娘，她虽然只是个凡人，但是腹中已经有了太子殿下的骨肉。臣妾想，既然天君已经降旨，让那个凡人留在天上，倒不如再降一道恩旨，赐她做个侧妃。侧妃？小天孙的母亲若是无名无分，日后降生，免不得会被人在背后笑话。不可，她是凡间女子，不可做太子的侧妃。不错，若是随便就封这个女人为侧妃，这会有违天族的礼法，还有青丘白浅这边也会无法交代。所以肃谨天妃这个主意实在是不妥。好了，既然夜华正在养伤，本君就不多留了。你替本君好好照顾夜华。我也算是看着肃谨长大的，怎么越发看不透他的心思了？夜华，父君把你看得比谁都重要。你虽能保住素素一时，可若想她在天宫长久平安，绝无可能。待她平安生下孩子，我便让她饮下忘川水，将我忘个干净，彻底了断。本君以为
你最为懂事，却未料你竟能说出如此荒谬的话。天君，这面铜镜是太子殿下随身携带之物。那日殿下受伤，臣妾将它捡了回来。天君猜，臣妾在这里面听到了谁的声音？是那个凡人的声音。你是说这个镜子，是他和夜华之间联系的法器？太子殿下是什么性子的人，天君最为清楚。如果真如殿下所说，对这个凡人不看重，又怎会赠予铜镜？天君，你不是一直在担心太子殿下成为第二个二殿下吗？所以臣妾方才所作所为，都是希望那个凡人留在天宫，在我们眼皮底下才好处理。好，你继续替本君留意此事。是。拜见天妃。你是？我是长海水君的二女儿绿秀。夜这么深了，你来是有什么要紧的事吗？我是来给太子殿下送补药的，这是我们长海的特产，1000年才能长出1株的水灵芝，对太子殿下的伤势恢复很有好处的。这样吧，我替你端进去。来，公主殿下，快去歇息吧。可怎么，还有什么更要紧的事吗？绿秀告退。殿下，还需静养至少20日，伤势再好。先下去吧。是。太子殿下，三殿下，起来吧。是。宫中有什么异动？回禀三殿下，就在昨日，昭华宫突然间失火，险些伤了那位凡人姑娘。为何会起火？臣也不太清楚，听说是义军离境的坐骑惹的祸，是个意外。立刻回天宫。参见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。夜华，放肆！以你的身份，见到太子应该行什么礼？苏苏，叩见太子殿下。母妃，你已有身孕，日后无需行此大礼。退下吧。娘娘。太子殿下这么快就回宫了？或许这伤势，并没有传闻中那么重。天君已经封了药王的口，夜华又是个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的性子，究竟伤得重不重，也只有他自己和他身边的人最清楚了。凤九，那日我路过洗梧宫，见你从里面出来。我去洗雾宫做什么呀？那个方位，除了洗梧宫就是诛仙台。莫非你去诛仙台赏月？啊，对，那晚月色真美，让我想起清秋，不觉我就走向诛仙台了。去诛仙台赏月？是啊，那晚景色宜人，月色也特别好，然后我就觉得在九重天真是好，
连月亮都可以看得那么清晰，月亮大大的，是吗？喜欢就常去走走吧。谢帝君。司命，小仙在。记得叮嘱他，洗梧宫不是个太平的地方，尽量少去。小仙明白。司命，诛仙台是什么地方啊？为什么我方才跟帝君说我要去诛仙台赏月，帝君他怪怪的，我是说错什么了吗？小殿下来这天宫里也住了有些日子了，没听谁说起过吗？从未听人提起过啊。也对，小殿下住的是仙娥门的偏殿，那些个人自然不会说起。这诛仙台呀，对神仙而言，自来是个不祥之地。等闲的仙站在上面，半点法力也使不出来，那是个晦气的地方。真的吗？你不是骗我的吧？哼，寻常的仙都是绕着那处走，去诛仙台赏月。帝君他老人家是懒得搭理你。这一览芳华都荒废好几万年了，累得半死，这才弄得干净些。是啊，跟着这个女人有什么出息啊？太子殿下。是谁让你们来的？回太子殿下，是乐须娘娘特地让奴婢几个过来侍奉，侍奉这位新娘娘。在这九重天上，只有接聘者才能有仙娥侍奉，她并无接聘。你们这样会坏了天规的。乐须娘娘是担心这一览芳华数万年没住过什么人，她仙气稀薄，不利于养胎，便让奴婢几个。还不退下！是。月华，你之前是不是受了很重的伤？你的伤怎么样了？没事，倒是你，你伤在哪里？可还好啊？是指这个吗？你无大碍了。红莲野火留下的伤是去不掉的，日后用衣袖遮住就好了。素素，委屈你了。等我既已回宫，便可以放心，我不会让人再为难你了。难怪你之前从没跟我提过你的家人，也没带我见过他们。你为何从来不告诉我，你就是九重天上的太子？对不起，但我当时告诉你，对你也没什么好处。那日后我们该怎么办？日后你我在这天宫中，都要谨言慎行。在外人面前，我得对你冷漠，但你要相信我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保护你。素素，我只希望你在这西梧宫中好好静养着，平平安安的把孩子生下来即可。切记，千万不要和任何人来往。奶奶，太子殿下，这是日后侍奉你的仙娥。娘娘，奴婢名唤奈奈，是被太子殿下从下界仙山提上来的小仙娥，日后就留在一览芳华侍奉您。真的是太子殿下遣你们回来的？回娘娘，奴婢们确实是被太子殿下遣回来的。虽是个没什么名分的女人，但毕竟怀了太子的骨肉，若无人伺候，出了事如何是好？
奴婢们回来时听太子宫中人说，殿下从寝殿带去了一个刚从下界仙山提上来的小仙娥，去伺候这位新娘娘。刚提上来的小仙娥不懂宫中规矩，如何能伺候妥当？回娘娘，喜芜宫中的人说，殿下回到宫里后，就自己随便从寝殿里点了小仙娥侍奉。那小仙娥也没什么资历，怕是连宫里的规矩都不清楚。下去吧。是。娘娘看起来很不安。天君最忌讳几位殿下太重情。当初二殿下的那件事，至今无人敢再提起。堂堂一个天族皇子，被贬到北海去做水军，我真是担心他步二殿下的后尘，最后落得一个只要美人不要天下的闹剧。天君说，太子殿下还没有请旨娶这个凡人。他就是请旨，天君也不会同意。那个素素，她本来就是一个凡人，生完孩子后，自然要回到凡间去。我只是担心，此事若传开了，多少会对殿下有所影响，引来青丘的不满。天君也顾虑到青丘那处，已下旨将此事压下。喜芜宫有大小上百个院落，侍奉的仙娥如此多，只要底下的人不议论，不会有多少人知道，这喜芜宫里还有个一览芳华，而那一览芳华里还住着个凡人。如此最好。太子虽然未将这个女子放在心上，但是她毕竟是太子的女人。你自小在本宫身边长大，最知晓这九重天的礼仪和规矩。有空的时候，替本宫教一教她。素锦明白。太子殿下，起来吧。谢殿下。太子殿下，那日一战，太子殿下活生生挨了鲛人头领一刀，可将臣等吓破了魂呐！是啊，看太子殿下如今神清气爽的样子，根本不像受过什么伤。该不会那是一计吧？为了鼓舞士气，彻底剿灭鲛人族。本君听闻，义军离境递了折子上来，说北荒有人带兵连夺我3城。太子殿下，确有此事。真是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啊！当年离境被天君扶上义军的位子，他的长兄离苑则被压到了极寒之地。不想这离苑忽然逃脱，所以起兵造反。说起来，还是7万年前那场大战留下的祸端。诸位都是经历过7万年前大战的，请慢慢说与我听，请坐。是殿下。奶奶，娘娘，殿下宫中可还有其他娘娘？这喜芜宫就娘娘一个。她一向都是如此忙碌吗？奴婢听说太子殿下过去也常处理公文到深夜。哎，娘娘渴不渴？奴婢给你倒杯茶。啊，不对，娘娘腹中有小殿下，不能吃茶。奴婢给你倒水，倒水。娘娘，你哪不舒服啊？喝点水吧。
昨日姑娘走后，我的巫医说姑娘有了胎气，而且很不稳定，所以前来看看。你怎么知道我家娘娘在一览芳华？娘娘？不错，我家素素娘娘是太子殿下，是洗巫宫里唯一的娘娘。没想到过了一日，娘娘就已嫁入洗巫宫。为什么太子殿下没有发出喜帖？他受了重伤，方才回来。让臣再为娘娘细细的把把脉吧。我不知道合不合规矩。只是平安脉而已，应该不会坏了规矩。义军说错了吧？这天宫里的规矩可是多得很。如今让你异界的巫医给我们洗巫宫里的娘娘诊脉，这不知道的还以为天宫里的药王是无用之辈。还是让我请药王来给素素看吧。这位是？回义军，我们家娘娘就是天君新封的素锦天妃。失敬。无妨，我也是刚才看到了大门口的火麒麟，才猜到屋里有义军。既然素锦娘娘都这么说了，我也就不多此一举了。告辞。天妃，娘娘怪心里呀。天妃，你是太子殿下的人，以后人前行礼就算了，人后就不必如此多礼。谢天妃。有身子的人，你要当心些。坐吧。君上，君上去了何处啊？我去了洗巫宫，去找太子殿下赔罪了。太子殿下不在宫中，我就顺便去看了看昨日的那位姑娘。昨日的那位姑娘，殿下只不过与她有一面之缘，为何专门跑去见她？殿下可别忘了，她是太子殿下身边的人。你想多了，我只是愧疚于火麒麟伤了他，带巫医去看看。天宫有药王，何须大紫明宫的巫医？好了，我对那个女人没有任何想法，你别再说了。君上，臣妾只是怕君上得罪了太子殿下，所以才会如此紧张的。本君知道。不说了，法会就要开始了，我带你出去走走。你们干什么？义军是贵客，可这位娘娘却是天族的叛徒，还是请娘娘回到客房内休息，直到返回异界吧。你们不能如此限制我，我是义后。娘娘请回吧。你们竟敢如此对我！你先回去歇息吧。今日有宴席，我必须得去。你在客房等我。君上，我是异族之后，也是你的妻子。他们如此对我，不是在羞辱你吗？羞辱我又如何？异族的太平才最重要。快进去。这一览芳华听着名字不错，可是内殿怎么竟如此简陋？这墨和笔也并非是夜华喜欢的。夜华没有说要换吗？这些都是奈奈摆放的，夜华并没有留意。也是，他教人族一战，险些丧命。刚回宫又日夜忙着处理政务，怎会注意这些？险些丧命？你没看到他身上的伤口？那是被斩破神刀砍伤的。当时我也在长海，我怕他真会死，守在他身边几个日夜，却不敢多看一眼的伤口。
他历来就是这种打碎牙往肚子里吞的性子，自然不肯说自己伤得有多重。从前我们在一起玩耍时，他偶尔受了伤也不会说的。是吗？是啊，他这个闷葫芦。你也别多想，他从小就是这个性子。从小便是。我陪着叶华一起长大，后来我嫁给天君，他便不常跟我说话了。啊，不说这些了。灵宝天尊这几日开了个法会，四海八荒的神仙都会去。他又是太子殿下的师兄，殿下自然也会去一趟。啊，还有，这天宫里稍有些阶品的人都得了帖子，你可想去看看？没有夜华的指示，我不能离开这里。你随着我出去，没人会拦你的。今日呢，是乐须娘娘要我来带你出去走走。妹妹，你既已是太子殿下宫里的人了，你也得学着应付这些呀。乐须娘娘，乐须娘娘也晓得夜华不能多陪你，怕你闷，让我带你去法会走走。妹妹，你既然已经住到了太子殿下的宫里，你就应该把自己当作是天族的人。天族是这四海八荒的主人，是君，旁人都是臣。你说你现在连出去走走你都害怕，日后你还要陪着夜华去受群仙跪拜，那到时候你岂不是更慌了？这天族的规矩我不懂，若是之后还说错话，还请姐姐多教我。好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教你，让天君对你满意的。谢谢姐姐。这就对了。啊，这把扇子，我看着倒像是昆仑虚的法器——玉清昆仑扇。这扇子是赝品，之前我确实跟玉清昆仑扇很有缘分，在凡间的时候，还因为这扇子被人算计过。不过还好，后来那扇子送人了，我又拿到这个赝品。那既是赝品，平日就不要带在身上，免得惹来不必要的麻烦。我倒不随身携带，将它放在殿中。奈奈，替我将扇子收好。是。当心些，毕竟是有身孕的人。将你家娘娘放心交给我吧。是。